回到东森财经晚报，我们要带您看到有一份最新的报告指出，预估2024年纯电汽车全球销量呢突破1000万辆，也让车用电池族群营运跟着看旺。那当中哪些概念股值得留意关注呢？来听专家如何分析。国湾扬起尘土，展现十足时的霸气感。市调机构最新报告，2024年纯电车销量将持续成长，并突破1000万辆，让车用电池族群营运跟着看旺。包括聚合，包括康普，包括美骑马以及长源科，其中我们就挑美骑马这一档个股来做一个深入的探讨。美骑马5月份的月营收是月增 3.9%， 那跟去年同期比啊，则是微幅的一个增加啦，几乎持平啊，这个啊年增 0.1%。 尤其大陆仍是纯电车市场主力，第三季旺季排产再上一层楼，2025年全球需求也有望加速成长。这一个美骑马它是全球最大的一个 PDA 啊，这叫氧化触媒的一个供应商啊，它主要使用的一个原料是这个钴锰啦、臭酸以及冰醋酸等等，它这个营收啊会深受啊这个钴价的一个涨跌影响。那因为近期啊中国的一个电动车市场的一个需求啊持续很火热哦，所以近期市场已经传出啊有国际的一个避险基金趁着目前钴价低迷的一个时刻，大举的一个纷纷进场来做一个囤货哦，这是一个很潜在的一个大的一个利多。不止如此，美骑马另一产品正极材料也是制造电动车电池的重要原料之一，也积极布局萃取技术和回收。美骑马它是上扬了一个 1.7 元啊，收在85块，盘中的高点啊跟收盘价都是啊近期的一个波段新高。短线上啊，近期的一个美骑马在底部成立之后，股价持续的一个往上向上的一个推升，后市留意法人持续大买进的一个动能就可以了。毕竟电动车产业依旧是长期趋势，法人看好相关概念股，后市依旧值得期待。东森财经新闻综合报道。